二手宝格丽手表入手了没几天，就来找我翻新保养。手表外观呢，佩戴痕迹比较明显，整体表带呢拉丝亮面不规整。手表逐一分解完成以后呢，我们尽力无痕迹贴膜安全，拆下字面指针。表主呢也顺便让我检查一下机芯内部是否有零部件被替换过。拆开制动部分呢，可以明显的看到油污碎屑呢也比较多了。制动磨损严重的2轮、3轮呢替换，整体做个保养就可以恢复好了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就针对这款机芯进行沉浸式的保养、安装、调校。保养工作完成以后呢，我们针对损坏磕碰划痕的外壳呢进行全面翻新修复，用到各种工具去除磕碰划痕的同时呢，恢复其原有的品牌外观综合形态。老样子，安装好的手表呢，一定要防水测试、防水结构显示正压负压通过。手表的各项功能按键呢，也没有任何问题。校表仪数据显示走时符合品牌标准。翻新好的整体外观呢，我不说，大家自己看。